我们就来看到气象署针对了大雨特报的地区，跟稍早呢是有做出一些更新的，包括了呢这个中投、嘉义县、高屏、台东县这边是有大雨特报，不过整个范围幅度都是进一步在缩小限缩，因为呢要告诉大家，这个降雨最明显的时间点已经过去了，就在昨天的深夜到今天的清晨。那么降雨呢时间点过了，白天会慢慢的趋缓，而刚刚有提醒到东北风会增强。